过两天也是生日啊，我们现在行政会委员啊，代表同仁献花，谢谢。首先啊，我们这个大家庭，我特别在这里祝福我们元月份、二月份、三月份啊，在我们行政院这个大家庭里边，我们有150几位啊，在三月份我也是我生日啊，所以我在这里特别祝福大家生日快乐。我记得我在大学曾经修哲学啊，哲学有一个怀疑论，他提到说，后来他怀疑很多，后来连自己的存在他都怀疑了，他说我真的存在吗？那假如我存在，有什么理由，有什么证据来证明我是存在的？后来笛卡尔有一句很出名的话，哎，至少我现在在思考这个问题，我思故我在。所以这个就变成笛卡尔怀疑论里边，我思故我在，用这个在承认自己的存在。但事实上，我把这句话始终改变作我奋斗故我在。我也在一生当中可能有很多你必须要面对，很多每一个人人生里面很多的境遇，你必须要接受这个挑战。但是我怎么证明我的存在？是生的时候就是生命的开始，我们绝对尊重生命，但是在尊重生命的过程，成长的过程，我们会碰到很多很多的问题，包括家庭的问题，包括就业的问题，包括你读书的问题，包括很多人面对很多的压力，这个压力也好，这个难题也好，事实上每一个人从生命开始就一直要面对它。所以我们尊重生命，我们在很勇敢地活下去的过程当中，我们面对挑战，我们在不断的奋斗当中来证明我的存在。所以我用我奋斗故我存在来在生日里边呢，大家来相互勉励。我希望当然这个内阁啊，也许大家有做几十年的公务员，也许是几年，或许说是几个月，像我最之前，不过我们却碰到在历史上最难得的一个机会。第一，政党轮替；第二，执政党在国会少数；第三，就在我们在另外这一个民主成长的另外一个阶段的转接的过程，碰到这个阵痛的时候，又加上国际间的不景气跟这个失业，所以我们提出八幺洞洞台湾启动，我们用8100亿来公共政策全力推动。当人民找不到工作，当人民碰到生存的困难的时候，我们当公务员，我们尊重我们的生命，我们尊重我们的职权，我们全力参与人民，我们奋斗。所以就在这一个关键的时刻，我们在一起，也就在这个关键的时刻，我们相逢的时候，我们刚好在共事，在这个伟大的时代里。所以我很荣幸能够今天在这里跟这么多的伙伴，在我人生过程当中，在同样过生日，今天是最多的寿星的一次，也就是在关键的时刻当中，我们在行政院的大家庭里边，我们在这里共度我们的生日。我特别祝福大家在有生之年快乐，也祝福生日快乐，更祝福
我们尊重生命的过程当中，我奋斗故我在，用这样子来祝福跟大家相互勉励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身心愉快，更祝你生日快乐，也祝你有生之年所有的时光都快乐，谢谢。三组汪志龙。